得疫情其实对我们整个人类来讲，尤其对地球来讲啊，是一个祝福，终究是一个祝福。因为就好像人体，那你发烧过后，那你在重新了解到自己的那种身体的一个状态，那才会有一个更健康的，那或者说更持久的这样的一个运作。那所以疫情其实是就好像整个地球跟整个人类的一个发烧，就是把过度的那些消耗，在一个短的时间里面把它代谢掉，然后同时间呢，在这个期间可以休养生息，然后重新向内探索。所以我觉得疫情过后，我们最需要的不是急着恢复过往，而是趁着这个机会在生命的节奏上面再去寻思，再去感受，应该调节成什么样子的一个韵律跟节奏，应该跟自己的内在还有跟外界的世界怎么样连接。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疫情里面教给我们最宝贵的知识。所以我在疫情里面做了一件很开心的事情，就是我把台湾的森林香气把它整理出来，然后出了《疗愈之岛》这本书。然后同时我们也有《疗愈之岛》的那个音乐专辑，因为它就是一个在不能出去的时候，重新好好的静下来，去感受这个岛屿，然后同时透过这个岛屿的香气来感受自己的一个机会。疗愈之岛，因为最初缘起就是我们每一年其实都带香气旅行，然后都是去地中海气候区这些不同的国家，大家听起来都觉得特别浪漫，像普罗旺斯啊，或者是意大利啊、土耳其、希腊等等。然后我对这些地方的那个芳香植物都了若指掌，这样，那当地人都会觉得很惊讶，亚洲人对我们自己的土地这么熟悉，特别是土地上面的那个植被。那我先有一次就提醒我说，会不会你对地中海的植物比对台湾的还要熟？然后当下就被打到了，我就觉得好像是这样子，没错那所以那个时候就埋下一个种子，觉得我一定要找时间来好好的认识自己所生长的土地上面的这些美好的植物。那以前这个功课是逐渐累积，那刚好疫情的3年时间就没有办法出去，所以就可以好好的把先前累积的一些知识再去把它重温一遍，整理出来跟大家分享。那发现到台湾其实是一个意想不到的芳香的疗愈之道，因为香气有疗愈力嘛，然后呢，台湾的很多植物都有特殊的香气，那这一点是大部分的朋友可能都很陌生，甚至是本岛的一些植物专家，那他们对于植物本身就是各种的细节了若指掌，唯独对于气味这件事情的话，其实比较没有太重视在过往，所以刚好趁这个机会就可以把这样子的一个讯息和这样子的一种很特殊的一些观察跟体验跟大家分享。就分享出来以后发现朋友们一下子看自己这个岛屿，然后还有看周围世界的眼光就改变了。然后很多人会跟我分享说，我都不知道我家附近其实就有什么耶，比方说有七里香啊，比方说有枫香啊，然后那以前都没有关注到那个它在不同的季节的气味，然后现在就突然活成一个好像生命里面有很多层次而不是扁平的，就是比方说只有家里办公室，然后气味上面就只有冷气机之类的像这样子的一些人造的一种环境的感觉，然后开始认识到原来我所在的这个环境也有各种的一些丰富故事跟情感。这样我自己最喜欢的气味其实是一些比较树木类的然后比较深沉的，特别是可以唤起那一种大树就是能够在这个地球上面屹立不摇那么久，然后唤起你的那一种亘古永存感的，比方说像樟树。然后樟树我在书里面称呼它就是一个就好像再生的一个气味，就是它可以不断的生命可以更新的那个感觉。那事实上也是这样，因为它在像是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像美军在广岛那投了原子弹，然后过后重新长出来的植物，最早长出来的植物樟树就是其中之一。
就是它可以被摧毁，但是它不会完全的毁灭掉，然后它可以再重新恢复生机等等。然后台湾在就是20世纪初期，就日治时期的中间的那一段，他们日本人做过美术的测量，所以当时台湾这个岛屿1/3的土地上都有樟树。所以樟树可以说是台湾的国树，对，就是很有意思，就是分布特别广，而且它的那个香气的种类很多，跟一般大家觉得好像樟脑丸的那个印象差距很远。樟树的那个气味的品系非常的多，所以在那个里面有花香感的，然后那也有那种很愉快、很明亮、那很跳跃的感受的，然后当然也有很深沉的，然后很凝结的等等这一类的感受。所以樟树特别能够表现这个岛屿的能量，就是它经历了各种的一些刺激啊，不同的文化，然后不同的文明啊，不同的时代的洗礼，但是它可以不断的生出自己的力量。